山里还有点牛排和豆腐。牛排骨很大一根的。改一下刀。焯水，倒点白酒进来，烧开之后多煮一会儿，然后捞起来。现在烧油，把配料倒进来炒，有姜蒜、干辣椒、小米椒，再来点豆瓣酱，把焯好水的牛排骨倒进来，翻炒一会儿，再来点生抽和老抽。加入山泉水，丢几颗冰糖下来，再来一大勺盐，大火烧开，中小火煮个四五十分钟。中途把这豆腐干倒进来，再煮一会儿。放点菜进来，准备开吃。我是欧妹，今天做了一锅牛排骨，闻着香喷喷，先来尝一块。哇塞，太香了。豆腐煮得很入味了，都脱骨了。
来吧。